天生爱情狂中爱的疯狂，张智霖与刘勋优也成了最新最热的荧幕情侣。19日，二人就再度携手现身，情侣档拍摄代言广告。而张智霖之前被曝脑神经受压迫，随时有失明的可能性，让他的粉丝及圈内好友都十分震惊。张智霖更透露，连远在澳洲的爸爸都被惊动，自己只得出面澄清。我爸爸他也在澳洲发一个短讯给我，问有没有事。我觉得让老人家担心也不是很好的一件事情啊，所以我要澄清，我真的什么事情都没有，只是去年的时候真的可能不知道什么原因，那个眼皮一直在跳了好几个月，可是现在也过年之后都没有再出现这个情况，很奇怪。这个不能控制吧？我相信每一个人的眼皮跳。既然并非传闻中严重，那么张智霖可能为眼皮跳而上手术台的消息又是真是假呢？可以做手术啊，对不对？可是真的绝对没有这个必要吧？有一些人，比方说睡觉的时候打呼，你也可以去做手术啊，可是没有必要嘛。而好友刘勋优自然也是在得知消息的第一时间就致以问候。我很久没看到他了嘛，然后就在新闻上有看到这个消息，我就有私信他，问他 OK 吗？他眼睛，然后很快要工作，希望他一切顺利。结果今天看到他很顺利啊。